接下来呢，是来自北京的表演艺术家王双福先生给大家带来一段快板《双锁山》，请欣赏。茶馆里边热气浓，观众演员喜相逢，怀着深情来问候，先向大家鞠个躬。尊敬的听友、看友、朋友、老友、少友，大家都来了，给您鞠躬。说实在的，很高兴啊，感谢这个史经理的电话把我电来了，感谢亲爱的观众、老观众、新观众啊，他们要欣赏，那么也感谢我的同行们。说实在的，这个快板啊，据听说天津有个规矩，唱快板都在头一场，我说不行，这得给变变。因为什么呢？打4岁半就干这行，我有一个想法，就是现在这个可以得罪老，不可以得罪小啊。我后边都是侄子，这帮孩子们，我得都已经成长起来了，都成长起来了。已经干这行60年，会几段相声，会几段快板，会几段太平歌词，会几段单口相声。哪天咱们找个时间，专门的给大家好好的说说。闲话少说，一唱当先，你赏下的怪耳，我规规矩矩给您唱这段《双锁山》。你就夸好了。说实在的，天津的朋友他太热情了啊，这叫什么呢？这就是乡里有你啊，你唱与不唱，你到了他就很高兴。说实在的，我也一样，我呀这个心里头很热乎。不瞒大家说，少年学艺，中年从军，老来传承，小小子今年也67岁了。这段《双锁山》不瞒你们大家说，40年没唱过。那么这回史经理说，那个节目啊都有的，不要再唱了，您这个没有，你得唱这段。是，那我就唱这段，我得琢磨琢磨，跟大伙儿报个歉，一会儿我就唱啊。那如果唱着唱着忘了，咱打头重来。如果唱着唱着不忘了，咱打头还重来。如果唱着唱着还忘，那我哪来哪去吧。陈朝兵变燕宋兴，南朝北宋起战争，赵匡胤兵发寿州地，他要去这个南唐大交锋，两军阵打一仗，南唐败仗王三英，不料想抓南唐空城计，只困得里无粮草外无兵。要是发兵咱且不讲，单说那被母私逃的小高琼，高君宝一心要把南唐下，打就被困的宋营兵，心急似箭嫌路慢，扬鞭打马催走龙。这一天正往前走，抬头看一座高山八路横，进山口一杆大旗空中摆，大旗下
招呼牌立在正当中。高金宝越看越生气，无名大火撞前胸，把梨花银枪抖几抖，噗噗噗，把大旗戳了几个窟窿，得上钩挂上云帐杆，背后取出鞭一封，竹节钢鞭赛虎尾，单膀用力往下扔，只听得嗖啪一声响，招呼牌砸了一个碎铃钉，扯旗砸牌刚拉走，惊动王凯喽啰兵。王凯这里的高声喊我叫小将啊，你慢走啊，你慢行，等我给姑娘把信儿通，你要等是好汉，你要走了是狗熊。王凯这里的不怠慢，一溜烟跑进了聚义厅。我说报报报，禀禀禀啊，尊生姑娘您是听，山下边来了个愣头青，这小子是一个混账虫，扯旗砸牌不要紧，骂出的言语不好听，刘金定动双睛，手指山下骂狂声，你这是太岁头上来动土，老虎嘴里头得马蜂，孙悟空面前来耍金箍的棒，火神爷的面前来点灯，孔圣人门前那摆着像，佛爷手心打跟头，你那哪行啊，今日山下我拿着你，看看你逞能不逞能啊，叫丫鬟马棚里带个姑娘，我的桃红马藏刀楼，抬个姑娘的刀一封，刘金定他的顶盔冠甲穿七整，把他令七令七的不得回灯，小将来一点刺针针，一朵花飞上了马桃红啊。高俊宝上下在等话，只见山上发来了兵，十面大旗迎风展，在他大旗下巴拉拉拉跑出了一匹马桃红，马上端坐一员女将，十七八九，好年轻。刘金定来到了战前，仔细看，哟，见小将连人带马粉装成，他年纪不过21，长得俊俏又威风，浑身上下如白玉，能人造就百花的名。芍药花的银盔，头上戴珍珠花的两点的素白花的缨，柳絮花的白色银叶甲，小花这个征袍绣团龙啊，向着莲花护心镜，兰草花的腰带的系腰中，它的壶中蜜，百梅花的剑，这个北的花的洒，带着不许的光辉，你还不鼓掌啊？坐骑一匹玉簪花马，踏马那梨花银枪。手中情，奴家怎么盖的就是菊花梅花，花花美男子，张一张嘴要说句话，一定是桂花味的那么好听。开言有语，要跟他讲话，又一想不行，我要试一试他的武艺精不精，想到这抡刀就捞头剁。俊宝举火烧天往上迎，他们二人不搭话就动了手，一来一往逞英雄，没打了6回合，5个照面。刘金定暗暗喜，心中这个小将武艺好，外表也长得行，看起来天赐良缘，趁了我的心意，绣龙刀架住我的银杖杆，说声暂停啊，慢动手慢动手，我姑娘有话你要听，我问你家住哪州河哪县，你的河马头你左城，父什么姓母什么名，扯旗砸牌为哪宗，姑娘我不怪要你说清。高君宝说，问你少爷的名和姓，如雷贯耳，皓月当空，家住山西东长府天国岭上有门庭，我的丈也说句老实话，要如果跟你打起来，我的父亲是高贤亮，我的母亲是金枝玉叶赵美容，当今万岁本是我的亲娘舅，我的名字叫高君宝，南唐报号要奔往寿州城，我告诉你扯旗砸牌那是我打了一个抱不平。姑娘们听扑哧一乐，哟，原来是高氏门中的小相公，
怪不得说话带着山东味儿啊，垮了吧唧那么好听。我问你，你怎么不问我？你不问我，我也偏告诉我的父亲刘大奈，我的母亲老诰命，我的名字就叫刘金定，从小就把武艺学，朝习文夜习武，我苦苦的用功。我告诉你，我要搞一个才貌双全的美英雄，虽然是天下的豪杰广，我埋头在深山并不知情。小将军，请到山上叙衷情。高君宝说，你这门亲事我想答应，只是我手中的钢枪他不应承。坏，一句话气坏了刘金定。来来来，撒马过来，分个高低与输赢，大战30回合，咱们看一看。啊，上山虎，遇见下山虎，云中龙遇见雾中龙啊，八个马头来回跑啊，四个臂膀上下翻腾啊，往左一打，右一打，单打五里天灵盖，枪枪俱住不离前膀与前胸。打着打着，刘金定心里想：高门的枪法实在好，小将的武艺实在精，有幸再和他战几趟，累坏了小将，我们心疼。虚砍一刀，败下阵。高君宝，丫头丫头骂几声，你上山我追到凌霄殿，入地我追到水晶宫，我唱的这还算一对，第三回一杀四门接着听。累倒是不累，就是喘不上气儿。再来一遍，你要如果想听，咱们一会儿后边唱去。你要让我现在唱，对不起，有点喘不上来了。